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9月中，以色列大规模引爆黎巴嫩真主党使用的几百个呼叫器和对讲机，造成至少30多人死亡，3000多人受伤，震撼全球。但这两波无线通讯设备攻击，似乎只让双方的战火越烧越旺。接连几天，以色列发动更多空袭，而真主党也以火箭不断还击。就在前2天，25号，以色列参谋总长更宣布，正在为可能的地面行动做准备，顿时又让情势向上升高。以色列和真主党曾经在2006年正式开战，前后1个月就造成惨重伤亡。如今加萨走廊的以巴冲突还没结束，黎巴嫩又可能开辟新战场，更别说哈马斯和真主党背后的老大哥伊朗也可能会卷入，外界非常担心会演变成一场中东大战。那这一集呢，就来看看以色列和真主党之间是怎么样走到今天这么紧绷的局面，双方真的会全面开战吗？喜欢我们的国际新闻报道，记得订阅频道哦。去年10月初，哈马斯奇袭以色列边界地带，以色列跟着大规模反攻，重新点燃以巴冲突。从那个时候起，真主党就一直对以色列北部发射火箭，一方面是声援巴勒斯坦人，另一方面也是牵制以色列的军力和资源。而以色列可能是为了避免双线开战，只用短程飞弹和火炮还击。双方似乎维持某种默契，既没有停止攻击，也没有升级行动，就这样维持低度的交火好几个月，直到今年7月，以色列突然改变策略。当时疑似真主党发射的火箭命中以色列占领的戈兰高地一处足球场，不幸造成12名儿童死亡。以色列随后对黎巴嫩首都空袭，击毙真主党高阶指挥官。后来在8月底，真主党发射300多枚火箭攻击以色列，但以色列声称这波火箭发射前，以军上100架战机先发制人，从空中击毁上千架火箭发射器，不然真主党的攻势会更加猛烈。接着9月17号、18号，以色列先后引爆呼叫器和对讲机，瘫痪真主党通讯系统。随后几天接连又对黎巴嫩各地发动空袭，瞄准真主党的基础建设，同时也重创真主党精英部队，击毙1名高阶指挥官。从23号到25号之间，造成超过600人死亡。真主党除了发射火箭弹还击之外，25号当天还破天荒对着以色列情报机构莫萨德的总部发射了1枚飞弹，这是真主党史上第一次对人口稠密的以色列首都发射飞弹。虽然只有1枚，象征意义大于实质意义，但也代表真主党有可能采取更激进的报复手段。同一天，以军也提出发动地面战的可能性。Iran, Hezbollah's main backer, has demanded an immediate intervention by the UN Security Council. However, the Israeli military said it will do everything it can to return displaced residents to the north, while Hezbollah has refused to de-link their attacks into Israel with the ongoing war in Gaza. They say they will stop only if there's a ceasefire in the Gaza Strip. 眼看情势在失控边缘，正在纽约开联合国大会的各国领袖急忙要求以黎战时停火21天，包括美国、英国、日本、沙特阿拉伯、卡达等11国，加上欧盟都签了这一份联合声明。We put out a statement for a 21-day ceasefire along the Israeli-Lebanese border. We were able to generate significant support from Europe as well as the Arab nations, important this war not widen. 美国高阶官员透露，截至26号为止，以色列跟黎巴嫩都还没有接受停火21天的提案，但正在跟双方磋商当中，希望阻止危机扩大。而一旦停火，也才有机会让各方讨论出一个更详细的和平方案。然而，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随后就公开宣誓，以军将全力打击敌人，直到达成目标为止，让停火的希望显得十分渺茫。过去几个月来，以色列对加萨走廊发动空中和地面行动，喊出要铲除哈马斯并救出所有人质。那目前虽然加萨冲突的强度降低了，但这2个目标都还没有达成。以色列真的有可能同时跟真主党全面开战吗？以色列智库的专家表示，真主党可不是哈马斯。虽然以色列的军力依然超越真主党，但如果真的要打，它是比哈马斯强大好几倍的敌人。
真主党主要在黎巴嫩东部、南部和贝鲁特活动，受到当地什叶派穆斯林居民的支持，既是政党，也有自己的军队，因此有人叫它黎巴嫩的国中之国。他们号称有10万名现役和后备军人，外界也认为他们握有12万到20万枚火箭弹和飞弹。那其中最具威胁性的是上千枚长程弹道飞弹，理论上最远射程可以涵盖以色列全国。专家认为，只要有美国支援，以军是可以同时在加萨跟黎巴嫩作战相当一段时间，但军力分散在2个战场，确实会让人力物力更加紧绷。以军已经传出一些兵力短缺的状况，旷日费时的战争将会让资源更加吃紧。在此同时，其实以色列经济也可以说是这一波以巴冲突的最大受害者之一。征召10多万后备军人上前线，使得很多企业缺工，产能下滑。同时，国际社会对以色列经济的信心受损，投资减少。集合了38个全球先进经济体的经合法组织当中，以色列今年4到6月的经济衰退幅度是最严重的。而军事支出、未来重建成本等等，也会造成财政的沉重负担。如果再跟真主党打下去，经济前景并不乐观。BBC 分析，以色列现在在赌的就是用快速而猛烈的攻势震慑真主党，希望真主党还有背后的伊朗认定再打下去的代价太高，尤其真主党可能会失去黎巴嫩人的支持。那只要真主党停止攻击以色列边界，就算是达成目标。不过，大部分观察家认为，真主党就是为了抵抗以色列而生，无论如何都拉不下脸，不太可能轻易收手。就像2006年那一场战争，尽管真主党最终答应停火，但战争最后一天，真主党的火箭依然在以色列境内落下。英国媒体《经济学人》则是指出，真主党要是持续升级行动，以色列恐怕也下不了台，会继续打下去。黎巴嫩本来就处在经济危机当中，老百姓的生活困难，从加油站到面包店，总是有长长的人龙。战火持续延烧，只会徒增不必要的痛苦。但反过来说，再打下去，以色列也无法得到自己想要的结果，结束不了加萨战争，边境居民也依然不得安宁。كنا قاعدين برا أنا وإخواتي ولاد عمي وفجأة صارت تضرب الطيران تضرب بعيد وفجأة ما حسينا ودرينا إلا ضربت الطيارة حدنا كل واحد طار بميلة استشهد ولاد عمي 2 وبيي وبنت عمي مخطرة بعد المستشفى。根据联合国统计，从去年10月以巴开战以来，已经有11万黎巴嫩人流离失所。但随着今年9月中冲突快速升温，短短这几天内又有9万人被迫离家逃难。在此同时，以色列也撤离7万居民，同时掀起一波波反战示威潮。中东战争能够悬崖勒马吗？答案很快就会揭晓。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我们聊到一位法国老先生下药迷昏结婚50年的老婆，然后10年内呢，先后让几10名陌生人性侵的社会案件。那有网友留言说，这跟新加坡那一起迷昏老婆让群组男人性侵的案件差不多，可不可以讲一下？反正这一集影片大概9成9会被黄标，好像聊一下也没有关系。说真的，不看不知道，是一看吓一跳。2个案件真的有蛮多相似的地方哦。新加坡的案件呢是发生在2010到2018年之间，那主谋是一名已婚男子，他跟妻子结婚多年，生了4个小孩，但是呢一直有跟别人交换伴侣的想法。然后后来呢，在网络论坛上面先后找到6个同好，他们就会各自下药迷昏自己的妻子，然后让其他男人性侵，也一样都会把过程拍成照片和影片。那受害的妻子们呢，也因为被药效影响呢，通通不记得。那直到2020年呢，有一名受害者无意间看到先生手机上竟然有自己被性侵的影像，整个案情才曝光。那这7个人呢，后来就被判有期徒刑11年到23年不等，其中3个人还加上24下鞭刑。但我觉得比较不懂的是呢，根据今年初报道啦，其中1人在案发之后，竟然到现在还是已婚状态，没有离婚那跟法国这一起案子类似的地方呢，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新加坡案的这个主谋。他也是跟妻子提议玩3P， 然后被拒绝，才开始想办法执行换妻计划。所以呢，奉劝大家尊重伴侣的意愿，好吗？
总之呢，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呢有任何想法，想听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他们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会员。那每个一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